近日，毛晓彤在跨界歌王小宇宙爆发，携手陈学冬为大家合唱甜蜜情歌《今天你要嫁给我》，心中怀揣着对美好爱情的期望，共同甜蜜演绎，幸福的气息萦绕在现场。一个低音王子，一个甜美仙女，简直就是颜值与音乐的双重享受。网友直呼在一起，好甜好甜的毛毛彤啊，在一起好搭呀，想看他俩一起演偶像剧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